首先把这个鸡砍好。 切一些姜片，再切一个洋葱，放入少许的盐、生抽，和一些老抽、蚝油、料酒。 一点胡椒粉，有一点生粉，一点花生油，一点姜片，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后腌制15分钟。锅热后倒入油，油可以稍微放多一点，因为等一下不用放水。油热后放入洋葱。 翻炒一下，要把鸡肉放进去，盖上盖子，中小火煮半个小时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打开盖子，哇，好香啊！ 也要撒上一些香菜，稍稍搅拌一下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关火出锅，先试一下，好香啊，真的好香。